千万不要给你的狗吃鸡骨头，除非是这一根。嗨，我是小光。狗狗肠道很敏感，以前我都怕骨头划伤食道，光是挑骨头就挑到手抽筋。但今天我要表演魔术，看好了，这不是普通水煮，是高压化骨黑科技。看到没？一压成泥，酥到不行，整只都能吃，完全不用怕划伤。原汁原味水煮，完全不油，没有那些奇奇怪怪的人工色素防腐剂，比你自己煮的还健康。重点是超方便，别再让你家的狗看着你吃炸鸡流口水啦，那很残忍。想让毛孩安全补钙又吃爽爽，现在就加入购物车或留言想吃，我把优惠链接传给你。小光带货选物，今晚就帮主子加菜。